农历新年，农历新年，农历新年，春联，春联，春联，红包，红包，红包，鞭炮，鞭炮，鞭炮，除夕，除夕，除夕。农历新年很快就要到了，我已经准备好了虎年的春联，准备跟家人一起贴上。我倒是很期待跟家人在除夕一起吃年夜饭。没错，终于可以跟许久未见的家人团聚了。